我们各位第二场的贵宾，还有我们的语言人跟语谈人啊，非常感谢大家能来参加。刚刚气候变迁跟疾病的一些关系，那气候变迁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课题。这个课题呢，常常被低估，而且都认为它是一个自然，所以我们没有办法。那气候变迁讲起来，对人的生活最直接影响的有两块，一块就是农业，一块就是刚刚讲的疾病的。那我要举这个影响农业的例子，就是大家最近的，就是我们上一次的台风六月台台风横扫了，这个损失都是屡创新高。那再往前，今年的1月23号，大概是台湾有史以来少数几次下雪，而且下雪的这个温度低温的这个影响造成的渔业的损失，我想大家都还历历在目。那我举这两个最近的例子，就可以知道，其实极端气候的影响对于农业的直接生产是非常严峻的。再把这个范围扩大到整个亚洲地区，甚至全球。那极端气候所带来的就是非旱即涝。原来干旱的地方它淹水了，原来淹水的地方它干旱了。美国南加州是它很重要的稻米产区，今年已经是第三年的干旱。我们看看，在2008开始，在亚洲地区轮流几个稻米输出国都遭遇到非常严重的水灾。在澳洲、纽西兰主要粮食产区也许极端的干旱，那这些都是在过去几十年来有发生，但是在最近的5年里面发生的频率跟强度都非常的令人担忧。我想刚刚我们谈到所谓的这个粮食生产会产生我们的粮食的危机，这个农作物价格的上涨产生了变化，那其实这个是最后的结果。最严重的是它的水资源的分布打乱了水资源的原来的调配。我们最近又看到我们的云林高铁站这个地层下陷的这个加剧啊，为什么加剧？我们就讲了，抽了很多地下水啊，这些都是原因，最主要的原因是干旱，它没有地下水的溢出，让整个地层就原来在有水资源的地方，全部在去年里面全部都发生了非常严重的这一个下陷。那它会不会再浮起来？会，你淹水的时候它就有限度的补上来。那极端气候就打乱了原来它自己这个地球可以调试的这样子的这个状况。那我想今天我们请了几位一位语言人是陆生教授，他要谈的就是气候变迁对于主要粮食生产，那我想从这些现象里面我们可以看出来我们的问题会在哪里。他同时也会谈到一些，那你全球产生的粮食危机，那我们要设法增加农业的生产，否则人就会进到一个饥荒的这个或者粮食不足的这个状况。可是
是大家要知道，现在的农业技术大概已经到了一个饱和的一个程度，土地利用可以利用的地区也已经满载。你要增加10%的粮食生产，你追不上。特别在未来，如果这一些气候变迁、极端气候在打乱的话，我们用什么来养活这些人？所以我们就有一些做法是怎么去调试的做法。刚好昨天、刚前天，《联合报》的愿景工程有谈到怎么样减少粮食的损失。那这个课题呢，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简简单单可以节省10%的粮食浪费，从生产一直到餐桌到出门，很简单，10%，每一个家庭你去好好的去做。可是你要所有的粮食生产增加10%，非常困难。所以我们希望从这一方面开始去推动。那台湾在这一方面也算是起步的很早。APEC 从2013年开始给我们一个5年计划，5年计划专门探讨如何减少粮食的损失，从生产一直到消费端。那这一个计划呢，进行了3年，进行了3年。我想等一下我们明天会稍微提到这一部分。接下来我们要请到这个农业方面的农林渔牧我本身是畜牧的那渔业对于气候变迁所带来的影响很大，因为全世界有70%是海域，当然有一些海域我们是碰不到的，南北极的海域大概占掉了25%到30%，我们是碰不到的。可是碰得到的地方，它受到气候变迁的影响是相当相当的。那我们李教授，也就是以前国立海洋大学的李校长，长期追踪气候变迁对于海域的影响，他会跟我们做这一个谈论。另外一个农委会张斌张参事，他是大概这里唯一参加 COP21 的，去年在巴黎 COP21 的人而且他是我们这个一个国家策略因应。一个组长，等一下看听他从这个林业方面来看。那另外一个林学师林厂长他本身是一个台中农业改良场，台中农业改良场是作物项最多的一个改良场他从亚热带的作物一直到寒带温带的作物他都有，特别是中长体果树跟特用的这个作物，看看这一块在气候变迁的影响是什么样的。那我想台湾粮食安全的调试，台湾不会有粮食安全的问题。特别我们常常说农业最怕的是 TPP， 最怕的是贸易自由化，我说不是，台湾最农业最怕的是极端气候。 TPP 跟贸易自由化经过谈判之后都有一定的调试期，少则5年，多则10年。在这里面政府就应该去规划整体的农业生产跟粮食生产，看要怎么样去分配。气候变迁极端气候的发生是一个礼拜前告诉你说我要来了，看你怎么办，完全没有办法。我们几次的台风现在在怪它的这个预报的路径不准，就是准了你也没办法。这个是农业部门对于极端气候的担忧跟这个无奈。所以我们是认为，我们对于刚刚我讲的，我们对于气候变迁跟极端气候对农业的影响，我们太过忽略了。没有真正好好的去透过我们的统计资料，透过我们的调整，比如说讲一个农业调整，就是异地生产，
三星葱几乎每一年啊，都会到200块、300块以上，而且呢，这个200块、300块是很麻烦的，你还没有地方生产。它当然有它的特色。那后来我们在两三年前，我们就开始做异地生产。异地生产之后，在两三个地区吧，我想在台中改良场负责这个改良表，就是都有，都是40公顷、50公顷、30公顷的。结果这两年来没有那个300块。你说灾害呢？很厉害。那葱的这个故事，可能大家都在讲一件事情：葱是不能进口的，你一进口进来的葱是不能用。为什么？我们从日本，我们从韩国那个葱的产品，你去市场买葱回来，塑胶袋把它包好，都包在一旁，放在冰箱里面一个礼拜，它发生什么事？有经验发生什么事？它开始长出白白的，那个葱白全部都黏黏的就掉过来了，根本不能用。我们也试着从日本空运报关，怎么样一直进来，后来就说一进来全部都不能用。所以其实很多我们的粮食它是有它的特异性，特异性。那你要怎么去调试它？我就不多讲了，我大概花了10分钟的时间。我们现在是不是就欢迎我们的卢武生卢教授？他原来是农委会科技处的处长，也是农业系的教授。他从这个民国98年，8年前开始，我们就开始开极端气候对于这个影响。这几位都在啊，我们的李校长也在。好，我们是不是掌声欢迎？主持人，我们陈宝基前主委啊，那个做老师的哈、啊，做处长很紧张，做老师对这个讲台就很熟悉啊。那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啊，来做第二场的这个引言人啊。那其实，在气候变迁里面啊，粮食和健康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我们常常讲吃的健康，吃的健康，那当你的饮食有问题的时候，那你后面的健康就带来一系列的问题。那气候变迁对我们的粮食生产如果产生了问题，我们的饮食结构可能都会改变。那我们这边有做鱼的这位海大的前李校长在这里，那以前人家告诉我哈，说台湾可能呢，我们的小孩子会越来越笨，因为啊温带鱼减少。我听说温带鱼吃起来 DHC 是比较高啊，DHA 比较高，将来它的智商会稍微好一点，也有一些统计是支持的。但是我们温带鱼抓的少，我们现在热带鱼比较多，热带鱼就这种东西少，所以我们的下一代这种事情不会在我这一代，就是这小姐做阿嬷的时候可能就会有。那当饮食结构受的气候变迁改变的时候，那我们的健康受到影响，再讲严重一点，我们民族竞争力可能都会有影响。好，所以你看我这里有一个题目，危机和什么机会？悲伤的人是看到危机，我们民族会受到影响。我常以前讲的时候啊，常讲八年前甚至10年前，我讲完，学生告诉我老师我不要活了，怎么这么悲惨？但是我去那个重症扶轮社也讲过一场，讲完以后啊，这些企业家眼睛大大的。第一个，我们要买股票，第二个，我们有哪些科技可以让我们能够掌握到世界市场的趋势？所以这是两种的反应。所以我特别把危机讲出来，然后至于是有多少的机会在那边，我觉得就请大家来仔细思考。那因为时间有限，那我们今天有农林渔畜的各种专家在这边，所以我做一个大概的报告，细节的部分我可能会跳过，然后待会再讨论的时候呢，我们再大家再来做这个由语言人由这个语单人来做讨论。先看一下这个国际的趋势啊，那从这里一看啊，全部都是上升啊，所以我觉得未来的温度还有呢跟我们生产相关的
海洋的这一个酸碱热，还有海洋的酸度都是呈上升的趋势，这个在大家应该都体会到了，这是近这一个110年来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未来呢，这张图大家也看过了哈，这张图是很有趣的一张图，未来到2100年设了各种的情境啊，最好的情境在蓝色这个地方啊，这个所有的该增加的都没有增加，我们也维持了 CO2 维持各样。Everything is under the control， 这不讲了。听说这句话是最不受相信的一句话。我们大概可以在1.5度行，可是所有的企业啊，大的企业大概它的风险管理都在最差的，做风险管理的人大概都是往最差的那个方向做管理，大概是说政府4度行。啊，记得在前年开会的时候，有一个联合国的长官说，我们对2°C we already lost the hope， 啊，我们要看的是4°C。那在4°C 的情形下，我们该做什么样的这个准备？啊，那这个是在未来我们去预测啊，将会遭遇到什么的环境？我们的均温会上升，啊，那这个是刚刚主席一直提到的所谓的异常气象。异常气象是离均的差异，对不对？这个叫变异性。你可以看得到这个大的这个比较广的这一个区域，我们将来会有更多的热，也刚将来有更多的寒。那这种东西如果要抛在我们的所谓的天灾上面，我们可以预期寒、热、旱、涝。那刚刚讲的，不但它发生，现在还会旱涝急转。一个月以前是旱，现在下一个月淹；一个月以前是寒，下个月是热。这种对于一个生物型的产业农业来讲是具有非常的挑战性的。那就这一个海洋的，等一下我们李校长可能会提到我们将来海洋的状况。那在这个海洋的状况怎么样呢？影响到它最重要的一个指标是海洋的这个酸碱度。从未来的这个预测的趋势来看，各样的模式除了第一个最乐观以外，其他的海洋的酸碱度都会走向酸化。那它会怎么样影响到我们海洋的这个生产啊，这也是将来很重要的一个挑战。那从这个地方啊，这是 IPCC AR5， 就是最近的这个预测。 AR5 是2013到2014啊才揭露的。那你从这里来看，所有这个红色的地方 hotspot 它的这个生产都会产生巨大的变动啊。台湾在这里啊，刚好是处在这个 hotspot 的区域啊，这个是值得我们来注意的啊。那森林，我们这里有一位森林的专家啊，他会受到相当多的影响。中间你看，比如加州啊、澳洲啊，看到的大概都是森林火灾啊。除了森林的火灾以外，林相的改变啊，也是一个重要的影响。那这些林相的改变，它会影响到生物的多样性啊。那如果是影响到生物的多样性，它带动了我们整个粮食生产的威胁啊。那这个是生物多样性的这个预测的这个趋势图，红色的都是热点，那个地方将来的变动会最大。那同样的，你可以看得到，这是 biodiversity 的脆弱度的预测，你可以看得到台湾也是在这个热点上面。要找台湾不容易了，小小的一点啊，常常不小心就不见了。我找到好多图，上是没有台湾这一点的啊，这个是有的啊。刚好我们是在这个热点上面啊。那对整个，这个是 IPCC 做的整个趋势的报告。这上面呢，红色的地方啊是风险高的啊，那对粮食生产的，这个是指的水的这个水源，就是水，就是 water 的那种变动。你可以看不断是鱼、森林啊，森林在这里啊，这个农机是指农业生产，在全世界各地都遭受到不同的这个威胁。那根据他们的这个的推测啊，其实威胁最大的地方是热带、亚热带，那威胁最受到最威胁的族群是弱势的族群啊。那热带和亚热带刚好是我们台湾，大概就是在南北纬23.5度，还有中间夹到一个赤道啊，赤道，你把地球转一圈，这个区域大概是在全球气候变迁影响最大的区域。那温带会发生什么事？温带的生长季节会增长，虽然它有
热带有这个异常气候的这一个威胁，但是就长远来看，它的产量反而是会增加。还有一个温带的科技比较发达，所以它掌握的是什么？因应的科技。当你掌握因应的科技的时候，你的生产这些都会比较稳定。那热带的国家比较没有这些资源啊，所以这是为什么他们相对的脆弱度不一样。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机会，台湾刚好在这个脆弱度高的这个区域里面，稍微去转一圈看台湾的农业的农林渔畜的生产技术相对是高的。如果我们能掌握到这样的技术，我们不但保护自己，我们还可以照顾到我们周围的这些所谓脆弱度比较高的区域和族群，这个是我们的机会啊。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台湾的这个趋势，那这个也是新的哈，这个是在我们的刚做好的这个国家报告，那我是负责粮食啊这一部分的哈。那在这个趋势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未来的温度跟世界趋势是一样的，但是有一个特殊的现象，这个是我们的夜温，大家不知道去体会到没有哈？我们的夜温是在增加的，相对于我们日温的增加，夜温的增加比日温的增加来得高。各位学农的朋友啊，日温、夜温是干什么？消耗光合作用产物，当你的夜温增加的时候，你的产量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啊，产量会下降。还有一个呢，你的品质，茶叶的、水果的甜度、蔬菜的这个适口性都会下降，啊，那这个直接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生产的这个产量和这个品质，啊，那我归纳了一下，夜温大于日温，日较差下降，水我没有在这里提到，啊。下雨的天数，尤其是小雨的天数会减少，骤雨的天数会增加。刚刚提到台风啊，这种是大雨强雨的天数可能会增加。然后复合性的异常气象会出现，那就是说旱寒涝中间彼此会替换，都增加了我们粮食生产的这个挑战啊。那会带动我们什么影响？纳税人会最损失最多。这是我们每年，我们这个前主委在这里，我觉得每年开圆桌的时候头都很痛。哦，这个这里抽钱，那里抽钱，钱不够用，去农民受到损失，我们要给他做灾害的这一个救助。哦，那现在还在做这样的事情。那你看一下我们这几年的灾害救助，我想102、103都是很高的。哦，这个趋势是逐渐增加的。如果中间夹到了台风的话，哦，那这个趋势就很高。请记得这些都是纳税人的钱，除了农民直接受到灾害的损失以外，我们公务系统大家的经费还要在这里做投入啊。那这是我们的风险啊，这也可以看刚发生的，刚这个主持这个我们的这个主持人一直在提到的这个大家都认得啊，现在正在投控啊，台风刚过去还没有弄完呢啊。那灾害连连啊，去年下半年到今年造成了我们的物价浮动啊，别的不讲，蔬菜水果的物价这个波动很高，水果现在都很贵了啊，那带动的是我们国家的财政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损失啊，直接的。还有一个苦恼的在这里啊，刚有见过吗？他就提到一个，当我们讲这个世界的粮食趋势的时候，其实那个离我们还远一点，真正在台湾自己发生的就是这一些所谓不大不小的异常气象啊，所以。我们刚好在气候变动的那个脆弱度很高的区域，所以在我们自己发生的异常气象是又急迫又贴身啊。所以他这里有一句话，我记得他也常常在我们的主管汇报上讲，这个气候的这个异常气候气象的灾害啊，它的伤害对我们台湾人讲可能要大于所谓的大家吵得很热烈的贸易自由。好，这个是鱼啊，那刚刚讲的是粮食的生产。那鱼呢，可以看到我们周围的海，这是一月哦，我们的温度比长期的是温度是在增加的。这里我就刚刚做归纳了一下，我们的这个热带鱼种呢会增加，但是对温带鱼种的捕获量会下降啊。那这个鱼是我们最重要的蛋白质的来源，除了肉奶蛋以外，而且鱼是我刚刚讲说。除了对生性，鱼是比较优质的蛋白，这样 OK 了。当这种优质蛋白发生改变的时候，
我们的健康状况或者我们的饮食结构都可能是受到影响。那这个等一下请我们的校长来做阐述。水稻的生产，大家每天吃的米啊，会发生什么样的状况呢？啊，这是我们做了一个适合栽培度，就是产量的这个预测这一块啊，刚好在我们那个台中改良场，台中在这是云林嘛，啊，台中在这个地方是我们台湾的米仓啊，那做短期这个到2040年啊，将来未来啊做的一个预估。越深绿的越适合栽培，产量越高；越淡的产量越低。你可以看到，到未来连这个台东地区产毫米的地方，它可能的产量都会下降。啊，那这个是我们自己生产米的趋势啊。那现在我们种的还算多了，所以我觉得还 relatively 还 OK 了。我比较担心这个鱼，我的孙子将来怎么办？热辣啊，在水稻作物栽培的时候。实际上最怕的是热浪。刚刚厂长跟我讲，我们已经连续好几天了，这个温度一直没办法下来，这个会改变作物生长的这个压力啊。那这个是对未来热浪的这个预测，那这机遇的预测，刚好这里最热的这个地区，也是我们水稻生产、粮食生产最重要的一个区域啊。这个是我们台湾作物生产的风险，我想包括水果、蔬菜都是一样，包括畜产。它可能受到的热压迫也可能也是一样啊，这是我们的这个风险。那水产的未来的预测如何呢？这个是各种类的这个水产，你看不论哪一种，到2040年都是组成这个下降的趋势，只是这个下降的趋势呢多少不一样。那这会改变了我们的怎么对鱼产品的这个消费的这个结构啊，这个我们等一下请校长来跟我们尝试一下啊。那接下来是调试啊，就是说对国际的 review 完了，这个国内的也 review 了一下，那什么叫做粮食安全啊？那这里我把这个提出来是提醒大家，粮食安全不是只有科技啊。那这个是这个粮食安全的定义很多了啊。那我这里写的粮食安全定义是由美国农部的粮食安全，你可以看到它是管的是我们的社会家庭的经济的状态。当我们对这一个我们的粮食的这些社会经济对粮食的接受受到限制，或者是呢有这个不确定性增高的时候，就增加了我们粮食安全的脆弱度。好，我特别用这一个把什么带出来，把社会经济面的影响带出来。好，那在科技面相对的反而比较简单。社会经济面，因为是要靠公民意识这些来带动的，反而比较难，对不对？看看我们的太阳花运动啊，看看我们那是我们台大最骄傲的运动啊。以前当政务人、官员不太敢讲，现在可以讲。社会经济面可能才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影响因子啊。好，那这个是一个粮食安全，我们这个对台湾来讲，我们的这一个平衡啊。在供应面就是生产、进口，这个过去讨论的多啊，我们怎么增加生产，怎么去稳定进口，但是在这里讲的少。我们国民的取得风险，我们弱势族群的取得风险，我们的国民消费的形态有没有要做调整，这个地方讨论的少，而这个地方绝对会影响到这个地方的平衡啊，所以这一点我特别提出来，提供大家来做一个思考。那首先报告一下我们的调试在科技面，这个说台湾已经做了不少，我们农委会在长官的这个领导下啊，做了各式各样的这些科技计划。那总称这个科技计划是减排还有调试啊，那我们现在国际上都称为叫做气候智慧型的科技 ，climate smart 啊。如果你把这个英文字打上去 ，climate smart 啊 agriculture， 你会找到全世界各式各样的这个。科技跟这个相关的，那台湾在推的，比如说活化休耕，增加我们的生产量，大粮仓是现在这一个执政团队正在推的，都跟这个有关系啊。从我们的供应量来看，我们的自给率啊是逐渐的下降，这个大概耳熟能详了，现在只有32%啊，我很快的带过去啊。那水稻呢，种的面积一下。对，达到就逐渐的降低了，但是已经达到水平了。那其他的作物，
对于进口来降量来讲几乎等于零了，因为进口的量太大啊。那在农业农粮作物的调适上，这个我就不再说了，我们待会有各种各个语各个语谈人。那主要我们重视的是在这种气候变迁的这种影响下，我们怎么样来发挥我们的调适，譬如说增加我们的产能活化休耕，还有增加我们的设施，能够抵上异常气象，我觉得个人最有效的除了栽培制度的调整就是设施啊，你有一些温网式的设备啊，你基本上可以稳造成很稳定的这个生产，然后国外的稳定供源粮食的这个稳定供给，然后改变我们的饮食习惯啊，然后建立这个预警的这一些的制度啊，这些都是可以现在也在做了啊。那这个举例了，这是我们的这个进口的，那这是我们的自给率啊，你可以看得到豆奶蛋这一些我们的自给率都很高啊，但是在谷类啊淀粉作物我们这个低，可是为什么这个高，是因为我们进口了很多的谷类作物去饲养这个肉奶蛋啊，这个是造成了这样的一个显著性的这个差异。那这个是我们的进口量啊，我们大概每年的这个黄小玉的这一个进口啊，加起来大概有800万吨，大概在这个左右啊，800万吨，我们的水稻啊大概120万吨左右，你看是稻米的几倍啊，大概可以造成这个差异啊。那我们进口来的东西呢，可以看到都是大部分是在这里啊，肉奶蛋，还有一个是这个在座的啊，拜托在毕业的时候不要再去开这个面包店，我每年啊。是48公斤到50公斤的米，国民的稻米消费量，我们的小麦啊超过40公斤啊！你说我们到底的主食是哪一种国家？啊，那每一个孩子毕业的话，都是啊 ，I have a dream， 我要开一个 bakery 啊，或者我要开一个 coffee shop 啊，那对我们来讲都是蛮辛苦的啊。那就我们的进口国家来讲，我们的粮食进口国啊，他们安全吗？你像我们自己产120万吨的米，800万吨的谷类要从国外进口，那他们安不安全？他们不安全，我们就不安全，啊，那这个是联合国预测的，巴西是我们主要的玉米的来源，这是它未来会下降。小麦这是我们很重要要进口的主食，大部分的国家来讲产量都是下降的，美国是上升的，这是我觉得将来我们可能还是要靠美国老大哥，在所有的预测里面。美国大概是少数，所有的谷类作物都是上升，啊，还有一个是粮价，啊，大家也知道粮价，啊，也都是在浮动，但是走往上的趋势，所以这两个会增加我们外来粮源的这个不稳定，啊，那我们周围的国家呢，啊，生产玉米的国家，我们就要南下嘛，啊，很抱歉啊，如果我们的谷仓要放在南部啊，他们可能比我们更不安全，啊，这个是我们要南下的时候要注地油。讲我去圈一块地啊，啊，赶快多养一点，多种一点，他们的风险比我们来的更大，啊，种去种了可能收不回来，啊，养了也运不过来，啊，这个是我们的风险。渔业啊，那我留给我们的这一个等一下的校长啊，那这里啊，我们在渔业上也要做相当的这个调试，啊，比如说新渔场的开发、跨界渔种的管理，这些渔业规模的调整、作业方法的调整。种种的啊都要做这个调整啊，畜产啊一样，我们现在遇到的问题啊，那现在这个气候变迁下可能会发生的疾病、饲料的品质、健康的风险，那一样有这些调适的措施。其实这些调适的措施，科技面的我们的事业单位都在进行啊。比较少讨论的是生态啊，在生态上面呢、啊，我觉得这个是在做可能。真正要持续考虑的，我们森林是不需要完全的保育去开发，啊，森林是用来，将来说这个 Paris 的这个 Agreement， 如果真正要平衡二氧化碳，最好的方式是我们的森林的作用，啊，可是这个在我们国内受到非常大的争议，这完全不动它呢，还是活化它，让它真正它发挥碳吸收的效果，啊，我觉得这一点需要大家仔细的来思考，啊，那我们农业委员会啊。啊，其实这我举例是举政府的单位，在科技上早就有这样的一个调适措施了。那这是我们的一个
四年的计划，在四年的计划里面，从方方面面的各个样，包括这个系统策略的建制、育种啊这一类的改善，还有这一个未来的调试能力，都做了各式各样的这个研究。啊，政府我常听到这个外面说啊，政府都在搞什么，就是没有在睡觉啊，在搞什么？实际上在这个上面，政府做的蛮多的。啊，发展气候智慧系统也，我们还算进步。那这个是他们做的一些事情，我就这里很快的这个跳过啊。这个各个方面，从粮食安全的这个政策，到这个科技新的这个抗病品种啊，各种抗病品种，还有这个栽培的这些制度啊，它都做了相当的这个研究啊。那对于这个灾后的恢复，还有这些除虫技术啊，也做了这些相对的这些积极的研究。这个还是一个进行式。各个我们的包括厂长这些各个改良厂都在做，在座的如果有农艺系、园艺系、畜牧畜产系的啊，毕业以后记得要去这个投入科技研究啊，加入我们的这个行列。那接下来一点点时间讨论到最少讨论社会经济，我们从社会经济面啊，怎么来达到调试的功能？第一个保险体系，好，那我们从主委他刚要下任的时候，前面开始就推这个保险体系，因为这个可能是我们将来最大的威胁。那我们推不推得动这个所谓的气候保险，啊，降低我们的农民损失的风险。再来，在我们食物供应的，我们降低粮损，食农教育、饮食革命、食物银行、零厨余。今天有这个家乐福食物银行的主持人在这边，啊，他们很关心这个事，还有在做吗？已经离开了，所以要夸奖他就离开了。这个是民间推动的，当民间的声音大的时候，公民团体支持的时候，它会带动整个国家带动这个调试措施。所以我觉得公民运动是非常重要的。在任何一个国家，先进国家，在这个所谓的调试措施啊，现在大概方向都改，都希望是由公民运动讨论出来的一种方式来支持政府去进行调试措施，包括科技。所以这个也是我觉得值得，这种趋势值得来提醒出来，让大家来重视啊。那这个是我们主委呢特别在他任内提出来的迈向2020年的粮食安全这个途径，中间包括什么呢？供应在这个整个粮食供应链上的这个损失的降低，那这个是正在进行的一个计划，那它也已经在我们的这个亚太地区发挥了它的功能。这几天联合报你打上去愿景工程，上面很多的讨论，上面所办的 seminar 是起源于这个计划，他们正在办其中的报告，那你也看到这个熟悉的人，等一下他会来主持。还有一些这个国际的这些人士，那这个是大概很多人在讨论的，要不要改变这个饮食的结构，少肉少油。我以前不太敢讲，因为主委是畜产系的，但是商讨想想看啊，我们是不是如果少肉少油的话，我们在进口量那边会不会得到一些平衡？可是啊，问题是，当你那边的蛋白质减少的时候，用什么来取代？大家说吃甘薯，我更会报告甘薯啊的蛋白质量大概3%。你要从蛋里得到的蛋白质哈，用甘薯来话呢，你可能要吃一锅。我不知道大家吃不吃得下一锅甘薯。对这个方面哈，不是光用讲的，真的要实际算一算哈，想看看我们在浪费粮食上面，这个是刚刚主席一直提到的，从生产收获一起来，各个地方到餐桌上都在浪费。那我们从这里能够节省个10%，远比在科技那里增加要来的容易。这个社会面的影响是非常大的。那这个是他们的所谓的食物银行，那家乐福他们很关心，像这样的企业，社会企业他们很关心。所以如果这些能够民间的力量能够支撑起来，它不但是支撑了一个食物的这一个减少浪费，它其实是带动整个国家的这个活动。我觉得这个是他们这个公民意识可贵的一个地方。这是最后一张的投影片。我们肖太基肖老师
谈主持这种已经很久了，我相信心里还蛮忧郁的，将来怎么办？Do we have plan B? No, we have no plan B. 因为呢 we have no plan B. 我好像最近的 NASA 有一些好的发现。OK, 那这个是带动大家的讨论，社会面、科技面、经济面，我们怎么来支持？这个是 brainstorming, 请大家知道，这个叫什么呢？我听最近的学生讲，我们有什么咖啡趴什么，这叫脑趴。大家的 brainstorming 一下。好，我时间到了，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请张斌参事他就是参加过这个 COP21, 所以我因为森林也是台湾很大的地方，但是你可以讲十分钟。那我去参加 COP21 也是他核定的，他派我去的。那 COP21 产生的 Paris Agreement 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但是据我的观察，我们去那边的组织呢是有一个组织，就是黄毛组长带队，他分成两大组，减缓策略组跟调试策略组。我是减缓策略组，我还减缓策略组，我是减缓策略组长。另外一个调试策略组组长就是今天的 sponsor, 就是国奥会的郭培仁组长，他是当今晚策略组。但那个组呢就有两个人，我那个组呢就是十几个人，所以可以知道说，在 Paris 的 COP21 是减缓思维主轴，调试是比较慢的，慢一点。我现在是要报告一下。好，接下来我是针对林业部分，那同时因为我是在行政单位，所以我的报告呢，比较偏向于是行政方面做的，不像前面几位老师啊，他们很多科学数据，比较偏向于行政方面的作业方面的事情，做报告。那刚刚主持人也讲，台湾森林是最大面积，我们台湾森林下面积有多少？按照第四次森林线调查刚完成的，我们有219万公顷的森林，占了台湾的土地面积是60.7%，六点七，所以一半以上都是森林。但是森林跟其他作用并不太一样，跟我们老百姓的肚子没有直接的关系。比如说鱼呀、就减产，就吃不到，那到水稻减产等等，森林的东西改变又也不像水稻这样非常剧烈直接的改变。它是慢慢的改变，但事实上这里重要不重要？它是非常重要，它是我们台湾的环境的保护之母，它是我们水的故乡。那环境史部分你要照顾好，那气候变迁之下的强烈的影响下面，如何来调试也是个重要的议题。虽然说我们以前重要是在于我们的 carbon sink, 所以我们林业的，我们整个农委会的碳排放在全国是占百分之多少？占1%，农业的碳排放占1%。可事实上呢，这1%里面呢，我们只要把林业的碳性的减掉以后，它其实都是碳排放，是农业碳排放。所以说，这个森林的状况是这样的情形啊。那我整个简报大纲会分成四大部分，就气候变迁对台湾森林生物多样性可能冲击，还有一个部分因应气候变迁调试策略及推动的成果。案例介绍，好，谢谢。首先讲到是气候变迁对台湾森林及生物多样性可能冲击的部分呢，对森林及山坡地可能冲击程度的冲击的程度有分成七项：高海拔地区物种遭受生存威胁、森林自行带分布改变、
人工林健康度的下降，森林碳吸存的功能会降低，森林生态功能下降，珊瑚的脆弱度会增加，台风极端噪音造成土壤上蒸发、土石流啊。这边我们又有一些数据跟各位，但是我口头上跟各位报告一下。据陈朝俊老师啊，就平科大学的副校长研究，他在研究就是在玉山地区的台湾冷杉啊，在1962年说是233公顷，到2004年说是变成325公顷，就是说我们气候温暖了，在玉山地区台湾冷杉是森林的界限最上面，温暖之后呢，它台湾冷杉就上上爬了，增加了。爬树是25%，玉山地区。那针对合欢山的冷杉来讲，在1975是7281，到2001年的时候，按照唐兆普的碳试啊，变成7771，它增加了6%的台湾冷杉。所以整个气，就说我们气候变迁之下呢，我们森林的分布会有些改变，比如说冷杉本来是。正现在上面合欢山，大概各位都去过合欢山嘛，哈，草原底下下面是什么？就是台湾冷杉，它那个界限是往上爬的，往返。但他们发现是底下那条线呢，是没有减少，是增加的。但事实上，对于整个森林秩序分布改变呢，其实威胁最大的是哪里？其实威胁最大是热带季风林、亚热带阔叶林跟。温暖带的真阔混交林，这一部分的森林啊，就是中海拔地区会越来越扩大，会扩大，会往下会往上扩大，所以整个的森林的分布就会变成，会阔叶树会增加，会阔叶树在增加，所以它对我们的整个冲击。另外也有研究讲说，水分的减少不足之后呢，林分林业的生产力啊，会减少到50%，就是说气候干旱的时候呢，我们森林一般的一公顷的木材生产量大概是20立方公尺，10到20立方公尺。假如说它是干旱的时候呢，会减少一半的生产量啊，。所以整个来讲，它对森林沙坡地的冲击，可以分成这几个面向来去跟各位讨论。另外，对生物多样性分布可能冲击程度呢？对生物的分布迁移跟物候改变，另外生态系调节功能的丧失，然后会使生物生态栖地的缩小，它导致物种的绝灭。像依据 IPCC 报告，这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上升1.5到2.5度，全球20到30%的物种可能灭绝。若上升超过3.5度C的时候呢，全球40到70%物种会灭绝，这是 IPCC 的报告。那气候变迁对农业资源上一部分会起到阴影，所以农委会对林业跟森林生态系的功能提出11项策略跟48项措施，作为林业部门将要做点什么新的行政的措施。这张图呢是我们农委会在行政院底下的时候的对调试的一个组织架构。国发会它是整个国家的规划推动气候变迁调试策略架构的专业小组召集的成员，所以我们农委会在这个地方，农业生产生物多样性领域分组，我们底下有分成林业、渔业、畜牧、作物，所以刚才有鱼跟等下可能还有作物的报告。那我们林业部分就是生物多样性，包括生态系，包括这些相应，这整个是在我们林业部分。那农委主办呢，其实是在企划处。那林业的主办是在节款部分，调试的部分是在企划处，这是整个我们国家对调试的架构，是这样的架构。那温官法过后，我还可以进行两个温官法的报告。那我接下来是比较官方式的，就是说我们业部门因应气候变迁调试策略的推动成果，我们建立永续优质的林业经营调试的模式，它强化保护带，减缓人为的干扰，强化一些生物多样性的保护能够有作用，同时强化生物多样性的监测、收集资料等等。第一个关于温度管理的供应人，强化林地的管理，避免不当开发造成林地损失跟破坏。所以我们有一个计划，就是用卫星以上的监测方式去看变异点，到底我们林地有没有被破坏，有没有被滥改。
同时我们有一个深山特遣队到山上去巡守，看看有没有被盗伐了。那这都是我们的一个作为。那另外是森林的火灾顾问，也要想办法防止它。那刚才在底下的时候，我们主持人问我们说，森林火灾有没有增加？台湾是没有增加的。但是台湾森林火灾比较不足，因为台湾森林火灾大部分都是80%以上人为，不是气候产生的啊，产生。那同时呢，检讨华林解编机制跟正面的可行评估。针对华林的解编来讲，我们对林务局来讲是压力非常大的，因为华林啊，蛮多是跟民众息息相关在一起，尤其是区外华林，它是在都市城乡边缘，所以我们经常会到立法院去被立法院请去协商，说要解编华林。那我记得我们的前任局长李华生局长，他有一次带我去立委台的时候，他就跟立委讲说，华林从哪里开始？华林在日据时期就开始建设了华林。他说日本人啊，华林从来没有解编，就国民政府才解编。他居然跟立委这样讲，我说这是不是我们应该要检讨一下？所以这是我们的情形啊，情形。所以我们尽可能保护住，让他不要华林不要解编。但是有些情形可能已经无法复救了，已经造成的事实已经无法。恢复森林的时候呢，我们照顾人民生的生活的时候呢，当然会有些缓冲，会有缓冲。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智慧，要如何去把这个解决的机制呢，是一个比较合理性的。那同时，我们对出租造林地补偿收回面积是到2012年到现在总共收回3375。租地造林是国林班地里面，在我们国民政府来之后，刚开始的时候没有钱去造林的时候，你开放民众可以去。出租可以去承租，然后去造林。可是经过了几年之后，经济的改变之后呢，他不造森林了，他造什么？他种果树，种蔬菜。这些如何去给他取缔是一个困难。那所以我们另外一个计划就是针对租地造林补偿收回，就是他表示租地是在于水库重要休息范围内，在河流的两岸部分呢，我们政府的一公顷花30万元给他买回来，减少他会破坏。这不管最安全的嘛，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工作，是把租地造林给要补偿收回。强化人工林经营，我们推动书法作业、人工林清查，然后调整古林作业的空间结构，营造不森林。刚才卢教授他有讲到说，森林很重要，但是在台湾森林又很特别。各位知道我们的森林的木材消费量，消费的比是多少？就是总的消费量呢，99.5%都是进口来的。我们自己本身产的森林，整本产的木材才0.5%不到，所以都是进口来。所以就刚刚那个吴教授讲的，就是林业在台湾现在有点奇怪。早期是大面积砍伐，是我们国家经济开发的经济来源。禁伐之后呢，就完全是封起来了。完全封起来是对不对呢？政治上去的。88水灾之后，我在台东林管处。那时候台湾已经是十几年都没有砍伐了，可是照样发生大量的漂流木下来，是为什么？这大家可以想一想。我都没有动它，我都没有动森林啊，可是照样还是在台湾气温在下来。那有人会有些想法，就是它的枯木在上面的时候呢，枯木。跟被水冲出来，它连带会把活的木材连带下来，所以说我们需要去推动人工林的经营。我不是对原始林去做动它，我对人工林要加以经营它，不种了。人工林有点像是说你生了小孩就不去管它，不是这样。生了小孩仍然教育它，要培养它，所以人工林要去经营，要去推动书法，要做人工林清查，要同时呢去营造木森林，这是我们要做的工作。所以我们在林地，另外所以造林中心呢，我们造了在1977到1991总共造了78000公顷的造林地。那书法面积呢，到2012到2015书法有880多公顷啊。那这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通电推动造林，就是说我们不，我有人讲我时间到了，那所以说这个部分是我们的一个成果。那另外强化林业
林业产业调试能力部分呢，我们成立了木竹产销合作，来整合原料的供应链，研发生产区地方特色的国产的环保的林产。这里有一个数字可以看，就是说产值过去每年30万美金，月剩6000多万。最主要是什么？就是它竹炭的一些相关的产品，竹炭相关产品。因为竹子其实是需要去开发的，因为它是70后就老化啊，这是我们的这对林产部分。另外，强化保护区蓝带，就是保护林保护区的成立是需要，我们要成立一个中央蓝带，所以我们透过了森林法、野动法、国家公园法、文资法呢，共公告了89处的保护区，串联成为台湾中央山脉的保育蓝道。那减缓这个的流失部分，管措施就是说，我们要注意应届下一招的农地人，我们像有做的这个工作是比较另外比较个案性的，比如说成龙湿地跟雪甲湿地，这是说因为注意应届下一招是彰显积水，所以辅导转型具有生态保育的优先价值。湿地生态园区，那雪甲湿地同时也有天边皮的栖息，那成为成功营造市场跟这个保护区外另外一种天边皮的转型，就是保护区划设在我们调试策略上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那另外就是种林的保存，这是另外非常重要的议题，就是我要保存它属性。那现在我这边数字是这农事所的数字，就是说它的一个种林农整农作物的整个体系的保存。有人跟我说过，他有看到在平地里种了铜块跟扁柏。铜块扁柏正常是在中高低海拔，不会在平地，萧南在平地是有，所以这个品系的保存非常重要。我们的调试的工作里面呢，就是种的保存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工作，让我们那个品系是适合气候变迁的时候呢，可以保存下来。然后另外就是我们有做一些事情，就是全岛的咨询啊，还有建制台湾生物多样性的咨询网。另外8处自然教育中心服务这个自然教育中心，我还特别讲一下说，这自然教育中心的成立是去教育中学生、高中生对自然保育、对整个环境的工作。那我看过一个资料是，各国的情形是不太一样，在佛罗里达州啊，在美国佛罗里达州。他的政府跟教育单位是不能提4个字气候变迁，他不承认的。那我们透过自然教育中心去教育我们的下一代，跟大人都一样，透过这些代我们去教育我们的整个气候变迁之下我们保育的工作如何来做。那这个是案例，就是这个屏东阿里部落的部落啊，这个是我们一个成果，就是在气候变迁之下我们把它恢复过来了。那我们主委在第二次的林业部长会也提出，这也得到了永续申请，行政院的永续奖。结语就是，林业部门依据2016年通过的温管法，配合掌握气候变迁对林业生物多样性的脆弱度跟困境，因应接的调试跟行动计划，并提交要求提报给国发会及环保署。以前的调试主管机关是在国发会，但是温管法里面有讲调试主管机关是。环保署，但在上上礼拜，行政院政委出面协调之后呢，仍然是把这个调试的主管机关两个并列。事实上，本来是温管法主管机关是环保署，环保署在温管法里面讲调试，但是这因为国发会已经做调试，所以现在主管机关并列是国发会是环保署。然后依据谈到2021的部分呢。我们林业部分呢，要支持开发的 IED Plus， 同时把联合减缓之调试行动的这个东西列为选择方案。就是说，以前谈的是反减缓调试，我们现在把它两个结合在一起。这是 COP21 它通过的重要议题。以上报告。谢谢。谢谢我们的张参事。其实我们讲气候变迁，大概都是讲。作物跟粮食，那今天特别请渔业跟林业一起来谈。最后一位就是我们台东感恩的厂长，他非常有经验，特别是对于台湾有特色的作物跟果树呢，他有很亲身的这个体会。我们是欢迎他。
谢谢。我大概十分钟左右的时间，很快，因为时间有限啊。那刚刚那个前面吴教授讲的内容已经非常多。我们农业改良场是农委会的应该算是身兼末梢啊，在最第一线啊，每天跟农民在一起接触。我们说实际上碰到了一些事情，我简单的跟大家报告。那主办单位给我们的题目就是说气温和降雨的急剧的改变啊。那如何影响农作物生长的品质、产量跟产效？十分钟时间，我很快的跟大家介绍，大概有几个案例，让大家明确知道它到底影响是什么。那第一个就是水稻生长期碰到急剧的这个高温会有什么样的情况？那生长期遇到急剧的低温又是什么样的情况？那今年就是低温碰到这个开花结果期遇到非常低的低温度会怎么样？然后第四个就是说，生长期碰到急剧的降雨，它的情境到底是怎么样？很快的跟大家来报告。那台湾最有名的水稻就是我们本厂育成的这个水稻台农九号，品质非常好啊，大家都知道台农九号。那台农九号正常的米粒是长得这个样子啊，它是一个非常琥珀色非常均匀的。那这个烹调起来、煮起来那个米非常非常好吃，你在外面吃到那个很有寿司米。还有在一些7-Eleven 吃到很好的米，很多大概是白藤九号。那如果是碰到了白萼子过高，所以白萼子我们一般讲就是心不白，心不白太高的时候会变这个样，这样煮出来的米外观不好，所以农民也不能卖得很好的价格。再来就是品质也会受到影响。那么经过的研究，这个资料大概都是最新的哦，最新调查出来的资料给大家参考。我们从这张图上面刚卢老师已经有讲过，我们这个是从2004年到2015年调查温度对这个它受这个品质的影响。六月我们特别调查，因为什么？因为六月是谷粒充足的时期，很重要哈。那这个地方是刚卢老师讲的夜温变化的情形，这个是平均温度，这个是最高温的日温最高变化的情形啊。然后右线这个地方蓝色，这个一条一条柱状的是白萼子产生的一个情况。我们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最近几年夜温变高。吴老师刚刚那个有讲，这个长期趋势是如此。所以你看，从2011到2015怎么样？白萼子非常高。你刚刚看到米粒右边那个部分比例增加了，所以它的品质会下降，产量也会受到影响。从这个地方看得非常明显，尤其是在六月的时候。我们台中厂拥有的是台中厂从就民国前10年创厂到现在有114年啊，超过114年。我们厂里保有的有一个叫做奉献试验的资料，从日据时代啊，日据时代一直到现在都有。那个资料我已经全部把它扫描，有2500页，有兴趣的可以我们好好来合作哦。非常清楚，从它的气象一直到，因为奉献试验就是调查它每一年的。第一期做，第二期做，它的产量到那里面用的有一个是，台那个65号哈，台中65号的那个品种，是台湾第一个得到的品种，一直到现在那个品种我们厂里都还有做，这个资料是非常难得，我一直希望大家以后有机会来研究。再来，刚看到的是高温对于它的品质产量会有造成影响，低温有什么影响？最有名的案例是我当年在台花莲区农业改良场服务的时候碰到，1998年，中美空包弹啊，那时候闹得非常非常厉害的空包弹，后来我们政府花很多医院去解决。花莲县一起照做，在六岁的分化期到收税期间，也就是大概10月到5月的时间，碰到严重的一个低温的灾害，结果呢造成稻穗不能死的情况。各位这个地方看得出来，中间这个是正常的品种，没有受到低温影响，旁边这个是另外一个品种，比较对低温敏感。你看成熟期这个有稻子，这个没有了，它的形成是怎么样？他们称为直立不忍症。比如啊，成熟的时候它叫做你高跑，对不对？它重量成熟就会头就会掉下来，它没有掉下来，也就是说它产生了空包弹。各位可以看得出来，
啊，这是东方蛋，里面是只有壳的，里面是没有果实的啊，所以受害面积有这么大。那我们来看看当年统计，就是农粮署统计的资料，花莲县所有的乡镇最后的统计是这样，就是花莲的平均产量是4000多啊，就是7年是这样，减少了大概多少？1379公斤每一公顷，也就是减少25%。25%影响这么大，只是因为怎么样？4月跟5月来了几波的寒流，这个情形刚刚讲到气候变迁，以前发生的几率没那么高，最近好像频率有增加，尤其是在98年最明显来了4波寒流，这个寒流持续的时间大概只有20-30个小时而已，结果造成那么大一个影响，那影响的大概都是早生稻，还有一个香米方面的品种。那个比较不耐低温的品种，那从那一年开始以后，我们就政府做了相当多的调整，最近几年比较少发生。再来看到这里是最新的资料啊，葡萄寒害的情形啊，葡萄生长的情形大概是这样。台湾是非常特殊啊，今年那个国际园艺学会的贵宾来到我们这边，他们的那个李监事难得啊来到我们国内开会，3月的时候特别带他去看葡萄，他们都很惊讶。葡萄是温带作物，台湾3月就开始有葡萄了，非常惊讶哈，因为我们台湾有很好的这些技术，本来不应该生长葡萄的季节，我们生长葡萄，但是因为低温寒害造成很大的影响，是怎么样？金梢停止生长，叶片黄化，更麻烦的是那个时候呢，因为我们经过长期了解的处理，处理以后正在开花，所以受到影响非常非常大哦。我们来看看哦。1月23号寒流来的时候，葡萄是什么样的情形？啊，因为葡萄面积很大，对不对？所以大概中部有2000多公顷在山上。那么31%是在修剪催芽的时期，萌芽期是这个地方。那葡萄是修剪完以后，大概在21天之内就萌芽，萌芽出来以后，它那个花苞已经在里面了。你看到它只在萌芽，其实花苞已经在里面，所以受到巨大的影响啊，各位听听。主要都还是在这个阶段，然后你看看哦，遭受寒流损害的程度，这个资料是我们因为这个灾害之后，谢谢卢处长给我一个计划，我们赶快提一个计划，要做问卷调查，大面积、大幅度的跟农民，过去都没有做过，我们今年要把它建立起来。这个资料大概跟卢处长报告，很快就会建立起来了啊、哦。这是初步给大家看到的啊、哦，你看哦，有受到影响的。0-20%是这个部分，所以你看到这个线60%-80%，40%-60%，那就要说这个影响层面非常大，农民他们直接的反应受到寒害影响很大。再来，葡萄正常产量大概每一分地大概是2000公斤，受到寒害影响以后怎么样？你看到、哦、这个调查资料，他家生产0-500公斤的占40%。500-1000占掉28%，换句话说，有20%是产量大幅下降，很明显哦。这个是调查出来，品质方面也受到了影响。你看，果粒偏小占了20%，今年的葡萄第一座果粒偏小，再来圆粒多。葡萄照理讲应该是椭圆形，它变成圆粒，对于品质方面影响倒没有那么重，但是对于产量还有果粒偏小，这个真的是影响明显看得出来哦。最后讲到急剧降雨，前面讲到的部分，急剧降雨，各位在新闻报道上可以看到，我稍微摘录一下。比如说2012年最有名的泰利台风，它台风加上那个梅雨造成怎么样？啊，这个地方红色的部分，大家在抢收稻子，所以割稻机大家在抢。哦，我们农委会后来做了非常多的调整，现在你看今年没有那个景象哦，今年呢因为农粮署出面调整。可是当时候发生2012年的时候没有这个机制，所以大家在抢割稻机，抢完割稻机抢什么？抢烘干机。这就是急剧降雨，就是忽然之间一夜之间哦，2-3天的急剧降雨造成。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稻子成熟的时候，如果雨量太高，它会怎么样？穗上发芽，第一个先倒伏，稻子太重，它吸水太重，倒下去以后，机械怎么样？没办法收割。对不对？农民怕这个。第二个怎么样？开始穗上发芽，因为那时候温度很高，
温度很高，可能虽然跟他拍打那个稻子就没有这样子的哈、哦。所以大家第一个想收割机，第二个想烘干机。你看这每一年几乎都有，一直到今年2012年还是有哈、哦。不过现在情形因为调配的都大哈、哦，所以情形比较没有那么严重。但是各位一定可以看到这个情形。那今年也发生一个很特殊的现象，比如说急剧的降雨，大概在三月，这个是在今年3月23号，大家都知道小麦在现在在中部恢复面积蛮多，一直就在那个在我们的大城那个地方哈、哦，忽然之间连续一个礼拜的下雨，小麦正在成熟，穗上发芽，所以农民不知无意识说，我们种那么久，从来没有碰到说小麦会穗上发芽，那个。这个二零不是二零啊，是大城，大城这个不是摘入下来，但实际上那是大城。大城农会总干事蔡南辉说，史无前例，从来没碰到过啊、哦。那喜悦的这个小麦啊的施种间专门在讲，他说原来可以收300公吨，目前只有大概60公吨，其他都非常多呀，收不到。那么怎么办？这些麦芽的稻子，那麦穗是不能在当面这边整到饲料或其他用。我再跟大家报告一下，比如说急剧的这些低温、高温、降雨，对我们的品质啊，对我们的那个产量都有重大的影响。这是我第一线所看到的情形啊。以上我简单报告，谢谢。